今天要去送飞机了，然后2点钟的飞机，2点钟，然后我们现在8点钟就要出发了，现在7点25，我这连妆还没化呢。妈，你们过了安检了以后，给我发个信息啥的。哎呀，今天终于我们从飞机场回来了，对安全的就把父母送上了飞机。对，但他们还没到北京呢嘛，所以也不知道安不安全。我这人就是你必须到那嘎了，到北京了，我可能还得担心一段时间，担心但是怎么隔离啊什么但是怎么的。来说，就是我们就是 check in 的时候还是比较顺利的啊。对，咱们跟大家分享一下流程嘛。整个流程就是我们大概排了一下，就是其实我们去早了，去太早了。他们那个说就是在群里，我父母他们听的说要去排队3-4个小时，让我们早点去。结果我觉得不需要，就像按以前的情况去就行了，因为他们开了好几个 check in 的。我来补充一下，其实我觉得连按以前的情况都不需要，因为路上车也少，人也少，然后到那儿以后没几个航班飞，所以根本就排队的人也特别少，所以父母有的时候他们也过于担心了，他们就害怕又检查这个又检查那个。其实到机场了以后，人家很有秩序，很有秩序。然后我们把推到那里面以后，他们就有一个人来，就把我们那个就是什么核酸检测收走了，结果他收走 check 一下那个日期，对不对？有在没在3天之内什么的。写签名的还是？我们有一份是写了保证的那个。对，你把保证的给我。保证那份就好。这检查日期啊。check 完了以后又还给我们，说待会儿他们会收，然后你就排队，对不对？然后排队，然后就开始检查体温。几点开始 check in 的？9点多钟吧。好。然后就开始检查体温，完了每个人，我们不上飞机的也只要排队的都检查体温。对，都检查了体温的。然后特别搞笑一个，也不是搞笑了，就是一个小伙，然后穿太多留学生吧，然后他一走到那儿就哔哔哔哔哔哔，就每个人都是哔就过了嘛。完了那小伙一到他那就哔哔哔哔，然后大家都挺紧张的，都看他。然后那个 check 那个温度的小姐就说：“你把衣服脱一下好吗？”然后他就脱成 T 恤，完了过了可能10分钟吧，又让他 check 一下，然后就是在他哔哔哔的同时呢，你就看他排到他后面人都开始摸自己的头啊。完都开始脱衣服，然后我觉得那个挺幽默的。然后10分钟以后又 check，然后他就没什么事儿了。但是他后来又 check 了3-4次，就是如果你第一次你要体温高的话，他会一直 check 你，就一直把你 check 到体温低。3-4次，因为然后我觉得国航这个服务还挺周到的，他们也知道就是现在你买的这个机票。然后能上这个飞机，有机会上这个飞机挺不容易的，所以他们也不会轻易就让你不上飞机，他们还是让你上飞机。很友好，他们。然后整个 check in 的过程也很舒适嘛，也不是没有任何出现为难的。还有就是要填的资料要填两个，总共是要填2个东西，一个是你要下一个中国海关那个，中国是不是海关？中国海关的一个入境的那个健康码。它是每24小时过期一次，就跟以前一样，所以你要下载一个那个，然后把资料填进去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留学性病那个什么留学性病什么？不是，哎呦，咱们这个视频是这个老少皆宜的，不是说流感什么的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你现在整的我都懵了，我现在那是什么流行病啊？不是对啊，就是流行病啊，就是流行病 declare。你刚才说的都走嘴了，说的那个是流感，关于流感的，就是等于你要把自己的座位号，然后护照号什么的，就是方便以后如果这个飞机飞回去了，真的有人是阳性了的话，它方便他们追踪，看看周围哪几排什么人怎么联系，然后就追踪了。其他的都挺好的，这个其他的而且服务人员特别好，帮你填，你不懂的他马上就说来旁边来，然后他就给你讲在哪个地方填表啊什么的。然后今天唯一的缺点就是去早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咱们去太早了。然后
飞机晚点，其实到3:20才飞，但是整个就是那个叫什么过海关，这不叫过海关吧？那个叫什么？进去安检对，安检也很简单，安检也很简单，很少的人，所以根本不用那么早去，只要按时去就行了。然后其他就没什么啦。对，真就没什么了。然后他们的就是在那个检查的时候，就是在排队准备验票的时候、检票的时候，你忘了他们前面的那些人在说这个双音的事儿。哦，对对对，说现在还有就是那个我们 check in 的时候，那个人员说，就是国航的，他说你们很lucky 啊，那个以后就是越来越严格了，要变成48小时了。然后说那个他说是检测到拿到结果都要到48小时之内，所以拿到，说明我上期说的话是正确的，应该是对的，因为他也是这么说的。所以挺难的，但是我那2个朋友还11月7号一个，11月8号以后一个，我们会继续跟他们打电话，跟他们交流，看看有什么信息，我们也会跟大家及时分享。如果在哪个地方他检查到了合格上飞机了，我们也会告诉大家。对，今天我们就是太累了，然后就这样，就讲那么多吧，然后再有重要信息，我们还一定会和大家继续分享。然后咱们也光讲双音的事儿，大家也有点疲劳了，对吧？也没有疲劳啊。就因为大家现在都关注这个，我好多人朋友问我，我就觉得挺那个。今天还有人朋友问我，对啊，然后还有你待会儿不是回国的情况，到时候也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嘛，在隔离什么的，到时候。行。对吧？那好，今天我们就到这儿了，别忘了点击订阅按钮，还有旁边小铃铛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